Acaro 多功能 K 歌伴唱机，麦克风及音乐音效如何调整？可以直接在面板上点选想要的麦克风内建音效，也可以自己设定自己想要的音效。也可以按压2次麦克风上的电源钮来调整麦克风的音效，也可以点击萤幕上的麦克风图示来选择麦克风的音效。调整音乐的音效，点击萤幕上的音符图示来选择音乐播放的音效。关闭或是打开低音增强的效果，也可以直接按面板上的 Bass 按钮来操作。